然后涅盘妙心，涅盘生不灭的，涅盘妙心，我们的真心呐，我们那个真心实相无相，我们那个佛性本体啊叫实相，因为它不会变化，所以称为实，实在的形象，实相啊无相没有相，实相无相，微妙法门，很微妙的法门，不立文字，没有文字，教外别传，我们都已经得到了，对不对？所以我们很幸运，都能够了解意思，所以我们要努力这个修持，把这个涅盘妙心呐，整个能够修正出来，这样呢就不枉费我们这一生来了，又呢上天大开普度，又呢也能够得到了，又呢能够修持，又能够参加这个办道行列。幸不幸运呐？所以要把握，要把握这个好时机。行思广道为参禅，那个游江海涉山川呐，都是在行思广道，就是为了要呢这个参禅，所以我们要了解说，那个禅，在我们中国来讲，就直接啊。就讲涅盘妙心，把那个涅盘妙心呐，列为是禅的，我们要追求的本体。那么印度呢，它修禅呢，是到那个色界初禅、二禅、三禅、四禅，是到那个程度了。那个初禅呢是离生喜乐地，离开那个欲界的生死了。所以很快乐，离开生死，进入呢，那个喜乐。然后二禅的时候啊，定生喜乐，由定，我们佛性本身的定力啊，产生喜乐，定生喜乐地。然后呢，三禅啊，离喜妙乐地，离开喜乐，进入妙乐。然后到四禅的时候啊，舍念啊，清净地。那个连那个那个妙喜也不要了，喜乐没有，妙喜也没有，舍念啊已经进入清净，那个是我们那个修持的一些过程，那我们中国的禅宗啊，就直接把禅纳入啊涅盘妙心，所以那个目标啊不同。目标不同啊，我们做出来的结果就不同，对不对？所以我们呢在生活之中呢，或者都一直把这一些禅宗的修持方法，把它归纳容易简单，然后我们去做，在日常生活去做。上个礼拜也有说嘛，没有，就是我们着力摆脱那个客观环境对我们那个精神世界的支配，有没有？还记不记得？还是我没有说？没有说啊？有没有说看那个 DVD 就知道了。没有说再说一次也没关系啊。就是我们要止观止动，不能被客观环境束缚。假如说我们都被客观环境束缚的话，我们那个那个法性不容易证悟，所以我们一定要把这一些客观的这一些都能够认识的透彻，不被它摆布，这样的话我们那个不生不灭的佛性整个就有力道，它能够主宰有力道，能够出来，所以呢要超越我们这个身体。身体有那个生理的机能，那生理机能我们对那个情感欲望会强烈的追求，所以我们要超越，不要被我们身体的那个生理机能控制。身体很需要，很想要，各位有没有啊？不敢应，拍摄。不好意思，
所以我们了解说，我们那个身体的机能，我们就了解说，生住意灭，它本来有一些呀，它自然会呈现的。可是我们一定呢，佛性要超越它，要在我们的管制之下，袂使讲伊拢较强咱佛性啊。我们的身体机能有时候会强过我们佛性。佛性你要命令它拢命令袂行啦，还袂听，伊袂听你的话。所以我们要超越，超越那个欲望、情感欲望的追求。超越了以后啊，我们就是了解已经能够训练出一种不受客观环境主观意识影响那一种心理状态，已经呢在日常生活之中啊，就可以很亲近都已经可以面对这个凡尘万事，又可以处理万事，心里面都不会被它影响，不会被它左右，然后呢又能够呢面对万象，又不住相，真的很理想。这时候啊，头头是道，全部都是道。在日常生活之中呢，我们的一言一行啊，都能够体会呈现，就是那个灵觉呀。灵觉就是佛性本体呀，都呈现出来了，没有不觉的时候了，就是没有无明。所以或许把那个禅宗的修持方法看一看浓缩一下，归纳在我们日常生活之中来做，它就很理想了。时时刻刻都是灵觉，时时刻刻呢都是佛性在主宰，这样就很理想。一段时间以后你就会一定发现不一样，已经呢佛在讲我们颠倒的已经把它转过来了。我们都看重现象嘛，看重佛性没有现象，没有现象看轻的，现象看重的。现在刚好反过来了，没有现象的佛性我们看得很重，然后现象的这一些事都看得很轻，是不是已经正确了？正确的知见就是这个。我们要把没有形象的佛性看重，有形象的身体、有形象的外面景象都看清，这样会不会？这个很不容易因为没有形象就是我们良知良能佛性本体可是它就是在，它时刻会提醒我们，只是我们有时候都不听话了。不听佛性的话，为什么？因为听他的话会吃亏，对不对？所以都不听话，都要在这个现象之中呢占便宜，所以那样子我们就造了业，造了业就要受苦所以要先了解说，原来是我太注重现象了。太看重了现象，才会呢造了很多业。只要呢现象呢了解它都是假的都不住相的，也不要破坏相都不住相就好。能够离相的就很理想，整个佛系都呈现。所以我们这个了解到说都是要自己这个努力来这个参禅。自从呢认得潮汐路这个玄觉禅师呢就是见了60以后就是呢认得潮汐路就是这个觉悟了一旦觉悟了，我们从那个六祖坛经里面了解说玄觉禅师从小孩子就开始修道了，他修得很这个3000功800功果，修得很理想，而且又3000文语8万细行都整个呈现，修得很好。他命呢又很短，39岁就归空了，
六祖还活到76岁，他39岁啊就归空了，贤觉啊，所以贤觉的命也不长，可是呢，他有就是实际的修持，实际的领悟啊。那么自从认得呢，潮汐日啊，了知生死啊不相关，所以各位先贤，我们要了解到说，我们那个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啊，跟我们身体的生死啊不相关，所以呢，我们就了解这个身体的生死和真心呢，这个实相并不相关。我们一般呢都会认为是连在一起的，身体啊跟佛性连在一起。各位先生，连不连在一起？连不连在一起？连不连在一起？问第3次就会有问题了。我们说不连在一起那才奇怪啦。他说连在一起也不是正确的。所以有时候这个答案还真的是奥妙。身体呢是天地的物质，所有风土众缘际会皆有用的。说它连在一起嘛，所有风土没有知觉性。可是我们现在这个身体的所有风土啊都有知觉性，对不对？所以我们把没有知觉的所有风土啊，已经转成有知觉，然后把没有形象的佛性啊，来指挥这个没有知觉的这个身体。各位先生，这样连不连在一起？有没有？就是有真跟假合在一起所以我们那个国字啊那个人词啊，一个立人变2个人，很有意思一个真的啦，一个假的，可是已经顶天立地顶天立地啊，一个真人一个假人，然后我们要达到就是把它发挥虽然呢所有风土啊没有知觉性，可是现在呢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啊，已经进入主宰进入身体来主宰这个整个的视听言动，所以它已经有一半佛性有一半的这个前并我们有没有护给我们那个佛性一半的前并来指挥？有没有？我们大部分都是用我们的那个现象的眼耳鼻舌身意啊，在指挥我们的视听言动所以我们就是要了解到，这个感官眼耳鼻舌身意啊，这个6根，这个感官，然后呢面对的6尘，然后产生6识，这个都是因缘际会因缘际会才呈现，不真所以是假。那我们修道呢，就是要去掉这个不真的，要用不生不灭的那个真心佛性来指挥才是正确。